看婚前婚后的变化，结婚前啊，我又吃多了，肚子全是肉。怎么会，宝宝，你一点都不胖。那、你又误会我，你看肚子。哎呀，宝宝，这点肉出出汗就没有了。怎么可能？你等我啊，我去洗个澡，宝宝。哎，你去吧。还不好意思了。哎，宝宝，乖，听话。结婚后，不是，哎，你能不能不在我眼前晃来晃去啊？就好。谁想一脚给你踢飞？你看你胖的吧，光线都让你挡上了。健身卡办了，你也不去，能减肥呀？运动确实没办法减肥。那你还不去啊？他这是要干啥？哎，不是，哎，你干嘛？回咱屋，你给我压压腿。完了，避无可避了。媳妇儿，那个，我突然发现你现在一点都不胖了，还有点瘦了呢。废话，走。哎，媳妇儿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